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滴点，我是石涛。昨天大概傍晚的时候，应该就是太阳基本上要落山，但是这基本就是傍晚的时候，正好有个朋友呢在网上聊天，他说呢他现在在一个山里面围着一个水吧在走。那后来就这么聊天了嘛，那这个朋友呢是画画的，后来我就跟他讲，我说你年轻的朋友，我说你能听得见那种寂静的声音吗？哎，他就乐，他说真能开玩笑，这儿都是鸟，他说特别指了这个是什么孔雀啊是什么。我说你把鸟叫的声音反过来当成背景的声音，你不要把鸟叫当成你现在主要听到的声音，在你的想法当中，在你的视野中，在你自己的脑袋里，把鸟叫的声音变成你的背景音，你去听那寂静的声音。我说那咱就不说话了，过俩小时天黑了。后来我问他，我说你听见了吗？他说非常美，从来没有感受过的那种感受。啥意思？我记得我们跟大家讲过，就是你听到过什么叫安静的声音吗？可能很多朋友说你较劲的，他真正的意思反着听，事情反着看，现实生活的一切，如果人真实的生命是灵魂的话，那我们肉身的一切跟我们的灵魂正好是反的。人陷于这种现实的环境的有形的物质中，包括声音，包括我们看到的一切物质形式，凡是被我们眼睛被我们耳朵直接确定的东西，其实换个角度讲是我们的障碍，那谁也没见过灵魂什么样啊，你也没办法形容它，但大家也都说灵魂的起悟，灵魂的救赎，那是生命真正的救赎。这得在一些相对对生命有追求的人的心目当中，人们一直在流传的，不会随着一代人的消失，这样的追寻而消失。那人生活的真实的意义呢？无论你信仰也好，宗教也好，我们都会发觉，最终都落在这一点上。落在了一个你眼睛看不见，但每一个人内心中都知道它是你生命真谛的这一点上。学会去听寂静的声音，反过来去看这现实的一切，把你眼睛看到的一切都当作你生命的背景，把那其中感悟出来的那种灵性作为你生命的真实，你就什么都明白了。那作为现实的环境当中呢，周永康的案子呢，今天中共上层在处理他的时候呢，出现了一个非常罕见的现象。今天我们看到国内相应的机构又在向公开社会报道有关周永康案子的进程，这是跟原来的概念不一样。我们看看 BBC 怎么报。消息显示，对周永康审判正在临近。中纪委9月4号对外发布消息说，目前中纪委正在依纪依法对周永康进行调查。那中共当局再次发出有关周永康的消息，显然在具体内容上没有新意，但显示对周永康案子正在临近。那这是这件事情整个说的，对吧？整个说的。那里面他提到了一些简单的细节，他说中纪委官员9月4号在网站上讲，鉴于周永康涉嫌严重违纪，中共中央决定依照中国共产党党章和相关条例规定，由中共中纪委对其立案审查，目前中纪委正在依纪依法对周永康进行调查。党务的处理为什么这么说？给四中全会垫底，那可以明确地感受到，四中全会针对周永康去干，而四中全会是党
是中共党内的系统，所以他没有法律的依据。说实话，这里他说的也很有意思，依纪依法，党的纪律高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这是党中共党的体制决定。所以当党的纪律高于中这个国家的宪法的时候，法律的时候，你怎么能够把法律作为公平的一种象征，公平的一种衡量的标准，面对生活在这土地上的每一个人呢？当你把党纪高于国法的时候，所有非中共党员就是你统治之下的奴隶，其他都是瞎扯来。当然我们也不得不说，这是个过程，对不？他要显示的概念直接显示出来，要对周永康是以所谓严肃党纪、树立国法的概念去处理周永康。围绕着香港的事情呢，出现了一些很寂静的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氛围哈，就是现在就到底怎么办呢？谁先出牌啊？现在该轮谁出牌了？应该轮战中出牌了。那战中出啊，现在有点说不清楚。那有关在香港发生的事情呢，我在描述我的节目当中说得很清楚，我一直坚持认为是曾庆红的真正江家帮真正实力的最后一搏，拼死一搏。五月份曾庆红、江泽民的长子静香露面之后，六月十号拿出来的这个香港白皮书，我也跟大家解释过，今天反腐之人，今天主政的人的反腐只是冲着个人去，他动不了这个机构，而这个机构是江家帮栽培了20年形成的机构，当这个机构还在的时候，以这个机构各个机构的名义发出的说法，今天主政的人无可奈何，而今天他的无可奈何就验证了为什么他要成立10个改革小组，要干死政治局常委。那香港的事情呢，今天出了个很诡异的消息，很有趣儿，但是我个人认为是验证我的说法。法广这么讲，似乎为习近平开脱，有消息指中共老人反悔香港普选的承诺。又是南华早报出来的啊，我提醒大家，又是南华早报出来的，什么意思你自个儿咂摸。有些中共资深的老干部认为，除非严加限制，否则2017年通过给予香港普选，允许2017年一人一票特首的决定是不明智的。某些资深的老干部出来打嗝了。文章提到说，人大常委为了安抚焦虑不安的党内资深干部，因此才定下了一个严谨保守的政改框架，限制候选人数以及要求候选人必须得到过半提委委员会的委员的支持，明确与习近平不许老人干政对着干。第一，第二，拿出这个说法棒打习近平，拿出这个说法用香港出事去打习近平，暗含的什么意思呢？这件事情习近平要负责任。同一时间，我们知道现在正在这个中纪委的人马正在上海，对吧？结果上海昨天出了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情，美国之音报的蛮长的，但是我个人认为呢，不用上那个套，他是这么报的：新闻敲诈震动上海，中国媒体再遇高压。上海警方抓了多名媒体工作者，指控他们敲诈勒索。新华网星期四发自上海的消息讲，警方抓捕了6名记者，2名公司公关负责人。那21世纪新闻网的几个主编和几个管理人员、采编人员，以及2家公关公司的负责人，一共8名嫌疑犯被上海警方抓走，而定性叫做特大新闻敲诈案。里面所揭示的有偿新闻呢，大概就是这么点故事。我说的，我刚才讲得很清楚，这是上海警方抓的，
那上海警方在抓这件事情，直接冲着媒体，把媒体人的连锅端。当把这个媒体人连锅端的时候，而涉及到的罪名是今天中共体制之下几乎所有的媒体机构都在正常这么生活运作过程中都有着类似的做法，但把类似的做法都给干了，这个做法合法不合法，合理不合理，我跟你说一点都不重要。啥意思？在东莞抓女孩子的时候，周永康在这个CCTV 那儿在搞那些女人，而那些女人没穿底裤在上头在报说东莞在扫黄，只要这东西存在，这东西就没意义。这是这个制度，这是共产党的品质，这是这个环境造成的。但这个问题的背后的大的背景是上海警方抓的，中纪委在上海查，而在宣布中纪委到上海去查的时候，那是什么时候？7月30号。7月30号，习近平在哪儿呢？在南京军区，跟39集团军的将领说，保卫党中央。啊，啥意思？我跟大家解释了，上海敢动，我就敢开39军进去。上海敢对我中纪委的人动手，我就用39军干掉你。党的斗争永远是你死我活的斗争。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